州，大旱之後又逢蝗災，蘇軾作為知州，率眾出獵，以振士氣。老夫療傷啊，左牽狂！老夫聊發少年狂，左牽黃，右擎蒼。彎弓如滿月，箭矢破空，策馬奔馳，尘土飛揚。獵場歡呼聲震天，夕陽下，他勒馬回望，高聲吟诵。會餐雕電如滿月，西百望，射天狼，射狼。